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民间故事的世界，叙述者是高朗。我们来到今天的故事，民间故事。老人深山睡觉，忽听窗外有异响，他抹上虎粪逃过一劫。明朝景泰年间，凤翔府临游县有个名叫靠山庄的小山村，村子里有个叫刘二牛的年轻人。刘二牛原本是从几百里以外的地方逃难到此地的。靠山庄民风淳朴，村民们看他可怜，便将他留了下来。因为紧靠滇山，靠山庄的人多以打猎为生。8、9岁起，刘二牛就跟着乡亲们开始进山打猎，长大后成了当地有名的一个猎户。打猎很是辛苦，既靠技艺也拼运气，猎人们也不可能每次都满载而归，10次下来能有5次就不错了。而刘二牛就不一样了，每一次上山他都会收获满满。难道说刘二牛的打猎技术比普通猎户强吗？倒不是，主要还是因为刘二牛有一项特殊本领——口技。口技是优秀的民间表演技艺，是杂技的一种。起源上古时期，人们用于狩猎，模仿动物的声音，来骗取猎物获得食物。据历史文字记载，战国时期孟尝君夜闯函谷关的故事中，鸡鸣狗盗是最早将口技运用到了军事上。刘二牛虽说嘴比较笨拙，不会说话，但却能将各种动物的叫声模仿得惟妙惟肖，说是能达到以假乱真的地步，那是一点也不夸张。有了这项技艺的帮忙，刘二牛打猎的收获自然也就比其他人多了。技艺是把双刃剑，既能给他带来收获，但也能给他带来灾祸，关键看你怎么用它。一念成魔。这年夏天的一天，刘二牛和往常一样又进山打猎去了。很快他就进到了深山里。崎岖的山路上，一个年纪大约40多岁的中年男子正扛着一只打来的山羊，兴高采烈地往下走着。刘二牛认得此人，他也是附近村子里的一个猎户，名叫李大友。看到此人后，刘二牛赶紧闪在一旁打起了招呼：“李大哥，看来今天收获不错嘛。”或许是已经很多天没有这么好的收获了，李大友得意洋洋地说道：“那是，想当年我也是附近有名的好猎手，只不过年纪有些大了。我打猎可全靠的是真本事，不像有些人靠的全是歪门邪道。”哼！说完，李大友把刘二牛晾在了一边，头也不回地走了。听了李大友的话，年少气盛的刘二牛很是生气：“我好心好意和你打招呼，你却话中带刺。你不是说我靠的是歪门邪道吗？今天我就让你见识见识歪门邪道的厉害。”想到这里，刘二牛看着渐渐远去的李大友，暗暗运气。猛然间，只见他仰天长啸一声，随即深山上空传来了一阵低沉的吼声。刹那间，林中百兽乱窜，林鸟惊飞。再看李大友，山路本来就崎岖，他又扛着一只山羊。听到这叫声后，李大友不由得吓了一跳，心中一害怕，脚下一打滑，瞬间就掉下了山崖。看到李大友掉下山崖后，刘二牛慌了，本来就是想吓唬他一下子，谁知道他却掉了下去，这该如何是好？他赶紧来到李大友掉落的地方看了下去，谷底杂草丛生，从上面根本看不清底下的任何动静。山崖不算太高，估计人没事。想到这里，刘二牛不由得放下了心：“你不是不服气吗？怎么样？见识了吧？”哼！几天以后，刘二牛从其他的人口中得知，
李大有在打猎途中不幸坠下山崖死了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刘二牛惊呆了，因为一句话，因为一时冲动，竟然闹出了人命。从此以后，刘二牛发誓不用口技。因为存了侥幸的心理，刘二牛并没有把事情的真相告诉别人，而是把它隐藏在了自己的心中。安葬李大有的时候，刘二牛没有前去，他怕自己控制不住，他一个人躲在山里，朝着李大有坟头的方向默默地磕了几个头。几天以后，刘二牛又进山打猎去了。没有口技的帮忙，猎物很难打到。眼看日头已经偏西，刘二牛便急匆匆地朝着山下走了回去。下山途中，刘二牛遇到了一个7、8岁的小孩，孩子衣衫褴褛，满脸灰尘，正在路边挖些树根来充饥。看到小孩的样子，刘二牛马上想到了小时候的自己，于是就把自己随身带的干粮拿了出来，递给了小孩。看到干粮后，小孩已经红肿的双眼瞬间来了精神，一把抢过干粮就大口吃了起来。刘二牛问道：小孩，你家大人呢？小孩看了看刘二牛没有作声，却流出了2行热泪。我娘早就死了，前几天我爹也死了。刘二牛心中猛地一惊，你爹是谁？小孩哭着说道：李家庄的李大有。听了小孩的话，刘二牛顿时僵在那里，眼前这个可怜的小孩竟然是李大有的孩子。看着这个孩子，刘二牛说不出的难受，怎么办？想了一会儿，刘二牛问小孩：你叫什么名字？小孩说：我没有名字，我爹叫我来宝。刘二牛说道：你看你是一个人，哥哥我也是一个人，以后就跟着我吧，我管你吃喝，把你养大，你看这模样。听了刘二牛的话，来宝的脸上露出了不可思议的表情。过了一会之后，他点了点头。杀父之仇，因为发过誓，自从李大有死后，刘二牛就再没用过口技来打猎，猎物少了，他的生活也渐渐窘迫起来。即使这样，刘二牛也没让来宝饿过一次，每次有了吃的，他都是先让来宝吃，等来宝吃完以后，还有剩的他就吃点，没有剩的他就饿肚子。或许他这也是在为自己赎罪吧。日子虽然过得艰苦，但两人还是相依为命地走了过来。转眼间，时间已经过去了10年。这一天，刘二牛又带着来宝进山打猎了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来宝从其他人的口中得知了刘二牛有这个特殊的本领，于是这些日子以来，来宝一直在纠缠着刘二牛要向他学习口技。一说起口技，刘二牛的心里就会想到李大有。对于来宝的这个要求，刘二牛毫不犹豫地回绝了。然而来宝并不死心，刘二牛越是不肯，来宝就越是痴迷。为了这，两人不觉间旋生出了芥蒂。在来宝的纠缠下，刘二牛只好选择了退让，于是就把这项口技传授给了来宝。有了自己的前车之鉴，在传授给来宝时，刘二牛特意嘱咐来宝不能用这个来伤人。一心想学到口技的来宝不假思索就答应了下来。来宝也真是学口技的好苗子，时间不长就学到了不少真东西。尽管与刘二牛比起来还相差很远，但至少能用来打猎了。有了这项特殊的技艺，来宝打猎的收获明显的多了起来。3年后，在刘二牛的张罗下，来宝成了家。看着来宝有了属于自己的家，刘二牛的心里宽慰了不少。为了给来宝成家，刘二牛就把自己的房子给了来宝，他自己则在山里面盖了一间茅草屋生活了下来。尽管不在一起住了，
但因为两人每天都相跟着进山打猎，隔上几天来宝还会过来和刘二牛住上一晚。来宝的成家看上去丝毫没有影响两人的感情。最近一段日子以来，来宝却突然不来了，等了好几天也不见来宝上门，刘二牛的心中不由得挂念起了他。于是刘二牛决定前去看看他。刚出门，来宝的妻子张氏就急匆匆地走了过来，见到刘二牛后，张氏哭哭啼啼地说道：刘大哥，你赶紧去看看吧，这几天他不知道怎么了，啥事也不干，就在家里一个人喝闷酒，真是急死我了。听张氏这样说，刘二牛的眉头不由得皱了起来。来宝什么时候学会喝酒了？难道是遇到什么烦心事了吗？简单安慰了几句张氏后，刘二牛就赶紧来到了来宝家。还没到院子里，刘二牛就听到从院子里传来了来宝的哭喊声：爹呀，你死得可真冤呐！一听到这，刘二牛的心里马上涌上了一丝不祥的预感。尽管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但李大有的死一直都是他心里难以解开的心结，而这些年他始终不敢对来宝透露半点关于李大有的死因。但事情总有大白于天下的那一天，世上就没有永远的秘密。既然瞒不下去，那就如实相告。定了一回神，刘二牛走进了院子里。此时李大有正坐在门槛上哭喊着，看到刘二牛后，来宝的眼中只有仇恨。他晃晃悠悠地站了起来，冲着刘二牛嚷道：你是谁？为什么来我家？张氏赶紧劝道：我看你是不是喝醉了，连刘大哥也不认识了吗？来宝一把推开妻子，用手指着刘二牛道：刘大哥，他配得上这个称呼吗？他就是害死我爹的凶手。我说怎么你会这么好心收留我？你要偿命！说完，来宝从院子里抄起一根木棍，就朝着刘二牛砸了过来。奇怪的是，刘二牛并没有躲闪，脑袋上硬生生地挨了一棍子。只听扑通一声，刘二牛仰面倒地晕了过去。见刘二牛倒在了地上，来宝似乎有些被吓住了，呆在原地不知所措，愣了一会儿，他把棍子一扔，转身怒气冲冲地进了屋子。也不知过了多久，刘二牛醒了过来。张氏见此，赶紧上前把刘二牛扶了起来。此时天色已经完全暗了下来，刘二牛摸了摸脑袋，叹了口气，走出了屋子，朝山里走去了。常言道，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。尽管刘二牛隐藏得很深，但他用口技学老虎叫把李大有吓得掉下山崖的事情，还是被人们知道了。得知这个消息后，来宝起初并不相信，一边是杀父仇人，一边是救命恩人，如何取舍？他陷入了深深的绝望中，只能每天借酒浇愁。刘二牛上门后，来宝再也忍耐不住，于是就打了刘二牛一棍子。虽说挨了一棍子，但刘二牛并没有怨恨来宝，换作是他，下手可能更重。这件事情以后，来宝再也没有来找过刘二牛，两人成了陌生人。火上浇油。1个月之后的一天傍晚，来宝的邻居李三狗过来串门来了。李三狗和刘二牛年纪相仿，虽然两人是邻居，但因为一堵墙的问题，刘二牛和李三狗就闹了意见，两人还曾经大打出手，从此两人成了仇家。因为刘二牛和李三狗闹架的时候，来宝年纪还小，并未参与其中，因此对于李三狗，来宝并没有像刘二牛那样当作仇人。相反，自从刘二牛搬出去以后，来宝和李三狗不经意间走得近了。这天，来宝的妻子张氏恰好因为有事回娘家去了，家中只有来宝一人。
来到来宝家时，来宝正在炕上呼呼大睡。李三狗把来宝叫醒后说道：小兄弟，这段时间怎么不见你上山打猎了？来宝说道：哎，哪有心思打猎？怎么了？和老婆吵架了吗？李三狗关切地问道。来宝摇了摇头。李三狗又说：这样吧，你还没吃饭吧？正好你嫂子今天也不在家，我家里还有点酒肉，我拿过来，咱兄弟两个好好的喝上一壶怎么样？见来宝没有拒绝，李三狗便回家取来了酒和肉，两人便在来宝家里喝起了酒。因为心里有事，来宝还没等李三狗劝说，就拿起一壶酒灌进了肚子里。李三狗见状，赶紧说道：哎，小兄弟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来宝依旧没有作声。李三狗又问：我在家里每天都能听到你哭，是不是遇上烦心事了？说出来，让哥哥给你参谋参谋。听了李三狗的话，来宝还是没有言语。片刻之后，他竟然趴在桌子上嚎啕大哭了起来，边哭边说：我拿苦命的爹呀！看到来宝的这副样子，李三狗的脸上不由得露出了一丝冷笑。由着来宝哭了一会之后，李三狗说道：最近怎么不见你大哥来了？我和你大哥虽说曾经闹过矛盾，但我心眼里还是挺佩服这个人的。说实话，你们两个非亲非故，这么多年他照顾你长大，还给你娶妻成家，换作是我肯定做不到。来，陪我喝一杯，这杯酒咱们敬你大哥。怎么听李三狗都像是有意为之，不说刘二牛还好，一说起他，来宝的眼中顿时冒出了怒火。别说了，来宝激烈的举动似乎把李三狗吓着了。李三狗结结巴巴地问道：怎么了？哥哥，我那句话说错了。有了这个引子，来宝马上打开了话匣子，顿时把刘二狗和他的恩怨全部说了出来。听了来宝的哭诉，李三狗顿时僵在当地。你以为他是真的不知道吗？错。来宝知道刘二牛无意中害死李大友的事情就是刘三狗散播出去的。李二狗露出不可思议的神情说道：不可能吧？是不是你听错了？来宝咬牙切齿地说道：我已经找他问过了，就是他前的，就是他害死了我父亲。李二狗又说：不管事情是不是真的，已经过去这么多年了，再说这些年他对你也有恩，你就认了吧。来宝依旧气呼呼地说道：忍？杀父之仇你能忍吗？李三狗摇了摇头。来宝又说：这不就成了吗？你不能忍，我也不能忍。见自己的目的达到了，李三狗便莫再接这个话茬，于是就又劝起了酒。很快来宝就喝得酩酊大醉。从家里出来后，李三狗的脸上露出了常人难以察觉的微笑。没错，这一切都是李三狗搞的鬼。自从他和刘二牛打架之后，他就一直怀恨在心，总想着找机会报复刘二牛。无意中听说李大友的死因后，李三狗便计划拿这点事情做点文章。他知道来宝这个人办事鲁莽，便假借劝说来宝不可冲动的旗号，实则是要激发来宝的怒火。第二天晚上，一个黑影悄悄地来到了刘二牛的房子跟前。来到房子前后，黑影解开了随身带着的一个包裹，从里面拿出了一些东西，放在房子四周后，便悄悄地躲了起来。自从那天回到这里以后，刘二牛就一病不起。这几天虽说已经好了不少，但依旧昏昏沉沉的，天一黑就睡下了，对外面的动静是毫无知觉。就在他沉睡之际，一阵嗷呜嗷呜的叫声响了起来。
尽管已经睡住了，但刘二牛对这些叫声很是敏感，一听声音，一股不祥的预感顿时涌上心头，他赶紧起身夺门而出。门外一股浓烈的血腥味扑鼻而来，他低头一看，门前散落着不少动物内脏。就在他疑惑之际，一阵震耳欲聋的声音从不远处传了过来。他凝神静气，仔细分辨一听，不好，是狼群。他赶紧撒腿朝着深山里跑了进去。就在他刚跑出去不远，10几只狼来到了房子跟前，把房前屋后的那些东西吃了个精光。这还不算完，狼群又进屋子里仔细搜索了一番。从屋子里出来后，为首的一头狼眼中闪着蓝光，竟然冲着刘二牛逃跑的方向追了过去。很快，刘二牛就察觉出了不对劲，听着后面狼群追过来的声音，刘二牛绝望了。就在这时，一阵臭味传进了他的鼻子里，他低头一看，脚底下有团黑乎乎的东西，伸手一摸，原来是老虎粪便。以前碰到粪便是躲着走，今天现了这东西，刘二牛却是喜出望外。他赶紧抓起一把粪便抹在了身上，就在他刚把粪便抹好，狼群就追了过来。或许是闻到了老虎的味道，狼群并没有追上前来，而是在远处观望起来。见此，刘二牛又使出了他的绝技，仰天长啸一声，随着一声低沉的吼声，狼群四散逃窜而去。随着狼群的离开，死里逃生的刘二牛瘫倒在地，谁要害他？其实这一切都是来宝所为，那个黑影就是来宝，而狼的叫声也是他发出来的。第二天早上，刘二牛又回到了屋子里。刘二牛住的地方本来也就是间茅屋，被狼群一折腾，茅屋已经不能住了，他只好离开了这个地方。第二天下午，来宝悄悄地进了山，来到了茅屋，他要看看刘二牛死了没有。茅屋已经塌了，刘二牛也不知所踪。看着眼前的一切，来宝的心里五味杂陈。又是1年过去了，这一年，来宝和张氏已经有了孩子。来宝上山打猎，张氏在家看护孩子，一家子倒也过得平安祥和。这期间，张氏也曾问起过刘二牛的下落，但都被来宝搪塞过去了。从来宝口中得知刘二牛的消息后，李三狗大喜过望。这一天，李三狗又来到了来宝家，不过这一次他不是来和来宝喝酒的，他是来和来宝说房子的事情的。房子？什么房子？来宝疑惑地问道。李三狗笑着说道，你说什么房子？实话告诉你，你住的这间房子地皮还是我的呢，你看，这不是地契吗？说完，李三狗从身上拿出了一张地契，来宝不识字也就没有接过来看，只是说道，这间房子是刘大哥留给我的，怎么成了你的了？李三狗说道，什么刘大哥？实话告诉你吧，他以前也是占着我的地盘，只不过他这个人不讲理，他非要说成是他的。行了，别多说了，要不你从这里搬走，要不就把它买下来，怎么样？来宝顿时火冒三丈，你少拿这张地契说事，说不定地契也是你自己做的。哼，我就不搬，看你能把我怎么样？李三狗说道，这样吧，咱们好说好商量，要不你把刘二狗找来，咱们三找对面把这件事情说清楚，怎么样？一听说要把刘二牛找来，来宝顿时不吭声了。见来宝不答话，李三狗又说了几句，就冷笑着离开了。此后一些日子，李三狗又多次上门要来宝交出房子，但来宝不肯。最后一次，来宝还把李三狗打出了家门。
这天白天，张氏因为有事出去了一会，家里只剩下来宝和1岁多的孩子。来宝又喝酒了，正躺在炕上呼呼大睡，一旁的孩子也正在熟睡之中。就在这时，他家院子的墙头上悄悄爬进来一个人，那人悄悄溜进屋子里后，把正在熟睡中的孩子抱了起来，很快就溜了出来。对于身边发生的一切，熟睡中的来宝根本毫无知觉。过了一会儿，张氏回来了，见孩子不见了，赶紧把来宝推了起来。来宝起身一看，傻眼了，随即两口子就像是发了疯似的找起了孩子，但孩子就像是从人间蒸发了一样，不见踪影。没错，孩子就是李三狗偷走的。上次找来宝挨了一顿打，李三狗怀恨在心，就有了利用孩子报复来宝的想法。当天傍晚，已经好几年不见踪影的刘二牛突然来到了来宝家。回到家后，来宝依旧是那么冷淡，但刘二牛却丝毫不在意。他已经从别人口中知道了来宝孩子丢失的事情。对于他来说，毕竟来宝的父亲因他而死，就是来宝对他再有怨恨也情有可原。问清楚来宝和李三狗的恩怨以后，刘二牛叹了口气说道：不用问，肯定是这家伙搞的鬼。孩子肯定是他藏起来了，可要是咱们贸然闯进去，孩子难免会受到伤害，看来得想个两全其美的办法了。此时的来宝已经没有了主意，刘二牛说什么他就怎么办。刘二牛又问：李三狗家里有人吗？来宝摇了摇头。那你知道他经常去哪里吗？刘二牛接着问。来宝说道：村外有间破房子，有时候李三狗会叫上人去那里赌博，我白天还去那里找过，他不在。走，咱去看看。刘二牛说道。说完，刘二牛就走出了屋子。来宝或许还对刘二牛有些成见，还在犹豫不定。一旁的张氏说道：你呀，赶紧跟着大哥走吧，他能害你吗？很快，两人一前一后就来到了村口的破房子。进去一看，房子里空无一人，两人便失望地从房子里走了出来。刚走到门口，一个人哼着小曲朝这边走来了，两人赶紧躲在一旁，朝着那人看了过来。尽管天色很黑，但从那人的身形上，刘二牛还是认出了那人就是李三狗。来宝年轻气盛，马上就要冲出去和他理论个明白，但却被刘二牛一把抓住了。等了一会之后，刘二牛悄悄地溜到了窗户底下，一个人开始了他的表演。屋子里的李三狗此时正沉浸在报复了来宝之后的喜悦之中。他抱上孩子以后，就把孩子放到了一个赌友家里。刚才他就是去了那里看了看孩子的情况，因为他和另外几个赌友约定今天晚上要在这里赌上一场，所以他就先来到了这里，等着赌友上门。就在这时，屋外突然传来了一阵脚步声。听到脚步声后，李三狗趴在窗户上看了看，屋外漆黑一片，什么也看不到。难道是耳朵出问题了吗？李三狗的心中很是疑惑。就在他刚坐好之后，脚步声又响了起来，伴随着脚步声还有两人的对话声。其中一人说道：就是前面这间房子。没错。另一个声音想到：你说这阎王爷怎么好端端地又要让咱们把李三狗抓来，我看他至少还有10年阳寿。先前那个声音再其响起：你不知道李三狗这个人平日里尽动些坏脑筋，这不今天白天又把来宝的孩子给藏起来了。阎王爷知道了以后很是生气，就派了咱俩过来，要让他到地府里说个明白。此时的李三狗已经被吓坏了，
屋子外面明明没有人，却有说话声传过来，莫非真的是鬼吗？一想到这，他吓得尿了裤子。就在这时，有一个声音响了起来：李三狗，你别藏了，我已经知道你藏在里面了，你说你能逃得过阎王爷的法眼吗？李三狗跪在地上磕头祷算地说道：阎王爷饶命，阎王爷饶命，小的错了，我这就把孩子送回去。这时候再把孩子送回去已经迟了，拿命来吧。话音未落，一阵哗啦哗啦的镣铐声就传进了屋子里，李三狗顿时吓得屁滚尿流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声音响起：要不这样，要是他能把孩子送回去，咱们就给他求求情，你看怎么样？听到这，李三狗马上哭着说道：鬼大爷，我这就把孩子送回去，求求你饶过我一条小命吧。说完，李三狗连滚带爬的从屋子里出来了，随即消失在夜色之中。看到眼前的一幕，来宝惊呆了。李三狗走后，刘二牛从窗户底下站起了身，说道：口技既能害人，也能救人，关键看用他的人。善恶只在一念之间，一念成佛，一念成魔。走吧，回去等着吧，一会孩子就回家了。不久之后，李三狗把孩子送了回来。此后，李三狗再也没有前来纠缠来宝一家。那他真的遇到鬼了吗？非也，刚才那一幕都是刘二牛的口技。经过这件事情，来宝和刘二牛的关系又恢复到了原来的样子，一家人和和美美的生活了下来。邀请大家继续看下一个故事，民间故事：男子高中状元回家就退亲，见到未婚妻真面目，差点下滩。王家世代为官，到王耀祖这一代已经是第7代了，最高做到2品，最低也是6品，有文有武，可以说是无限风光。明朝末年，外忧内患，朝廷用人之际，王耀祖作为一个武将，也到了为国效力的时候。他带领10万精兵征战沙场，战场上浴血奋战，誓死保卫疆土。经过2年的苦战，终于把外域贼扣赶回了老家。王耀祖带领着手下凯旋归来。王耀祖在战场上立下了赫赫战功，朝廷为了表彰他，官升3品参军，当地的达官贵人、名流富商都前来祝贺。再说王耀祖的正妻李氏很早就离世了，留下一个独生子，取名王天赐。王天赐不但相貌英俊，而且勤奋好学，妥妥的一个青年才俊，城里名门贵族家的小姐都对他爱慕不已。王天赐还在娘胎里的时候，他父亲王耀祖就给他定下了一门娃娃亲，女方姓苏，世代经商，可谓是富甲一方。但如今苏家家主离世，家中境况也是一落千丈。当年王耀祖之所以与苏家结亲，就是因为苏家财大气粗，可以为他提供财力支持。如今苏家家道中落，王耀祖就很纠结，这门婚事到底退不退，因此迟迟没有去苏家商量婚期。王天赐对那个未曾谋面的未婚妻也没有感情，一直要求父亲去把婚事退了。其实他心中已经落下了一个女子的影子，一直无法忘怀。他相信只要有缘还会相见的。1年前的清明节气，王天赐带着小厮去野外踏青。野外踏青的都是年轻男女，平时深居闺中的大家闺秀、小家碧玉都出来了。王天赐一边欣赏大好春色，一边往前走去。突然他的目光触及到一个绝色女子，他惊得张大了嘴巴，忍不住驻足观望。女子一袭粉红色的纱裙，身材凸凹有致，
俊俏的脸蛋白里透着粉红，犹如熟透了的水蜜桃，似乎轻轻一碰就会流出水来。五官清秀甜美，一颦一笑皆含春意。王天赐第一次见到这样的绝色佳人，魂一下子就被他勾走了。他身不由己地朝女子的方向走去，因为眼睛一直盯着女子看，竟然差一点撞在别人身上，幸亏被小厮及时拉住。那女子发现了王天赐盯着自己看，眼睛里是熊熊燃烧的火焰，就赶紧低头就离开了。王天赐看着女子匆匆离开的背影，心中也是空落落的。回到家里就得了相思病，每天脑子里都是那个女子的影子，茶饭不思，夜不能寐，连读书也没有了兴致。王耀祖见儿子这样，也是担心不已，请来城里的温先生对他进行开导。半年之后，王天赐才走出来，不过他深信自己还会见到那个绝世女子的，心想下次见到一定要向她表达心意，因此他就更迫切地希望早日与苏家退亲。王耀祖说道，马上就要进京赶考了，这件事情等考试之后再说。王天赐见父亲给出了具体日期，心中就充满了期待，他盼望着早日进京赶考，回来之后就把苏家的亲事退了。眨眼就到了春时，王天赐就进京赶考去了。王耀祖心中也在一直盘算着，找个理由把苏家的亲事退了，然后再结一门门当户对的亲事，一定要对自己的仕途发展有帮助才行。城里的名门贵族也有不少，王耀祖一时间无法权衡利弊，于是就与小妾刘氏商量，与哪一家结亲自己的利益才能最大化。刘氏说道，如今朝廷处于内忧外患之中，急需大量的钱财来扩充军备，你作为参军，军备一定要充足，到时候立下战功，升官发财也是小事一桩，因此我觉得要找一家有巨大财力的。王耀祖一听，直夸刘氏聪明，与他想到一起去了。刘氏说道，李家家财万贯，已经成为全城首富，他只有一个独生女儿，我想李家就是最好的选择。说得好，等天赐回来就与他说，与那李家把亲事定了，对我们整个王家来说都是只赚不赔。王天赐考试之后并没有立即回转，而是在京城等待接榜。榜单揭晓之后，王天赐果然中了头名状元，朝廷派人护送他返乡。他帽插金花，穿着红袍，玉带围腰，脚上蹬着粉底朝靴，骑住高头大马，身后还跟着几十个侍卫，那排场是相当的大，全城的老百姓都纷纷围观。王天赐无意之间就看到了他日思夜想的女子，赶紧下马走到女子面前，作揖说道，我与小姐已经是第二次见面了，也算是有缘分，敢问小姐芳名贵姓？女子心中欢喜，但在大庭广众之下被男子打听名字，觉得很难为情，就含羞低头转身走了。王家上下披红挂彩，大摆宴席为状元郎接风，城里的各界名流都拿着厚礼前来庆祝。苏家如今的当家人温氏也来了。苏员外生前有一妻一妾，妻子马氏和小妾温氏各生下一个女儿，马氏的女儿名叫苏柳，也就是王天赐的未婚妻。温氏生的女儿名叫苏曼，比苏柳小1岁。苏员外去世之后，强势的温氏就做了苏家的当家人。马氏性格柔弱，丈夫去世之后被温氏欺负，母女俩无力反抗，她一气之下也离开了人世，留下18岁的女儿苏柳。苏柳在家里没有任何地位，
被温氏母女呼来唤去，受尽磨难。如今得知王天赐高中状元，他心中也是十分欢喜，心想嫁到王家之后就可以苦尽甘来了。温氏见王天赐高中状元，心中就十分嫉妒，对女儿苏曼说道：这个死丫头命怎磨着磨好，王天赐居然中了状元，以后就可以富贵妻荣了。苏曼说道：我父亲就是很偏心，给姐姐定下这磨好的亲事，而我的亲事他却不管不问。温氏说道：如今说这些还有什么用？你那死鬼父亲也指望不上了。苏曼说道：王家公子一表人才，可惜便宜了苏柳那个臭婊子。事在人为，我自有办法。温氏神秘一笑，在女儿耳边低语一番。苏曼一听大喜，说道：娘真是太聪明了，我咋没有想到呢？再说王天赐第二次见到那个绝色女子，心中又起了波澜，虽不知她是哪家女子，但他相信就是他今生要娶的人。要想娶那个女子，首先就要把苏家的亲事退掉，于是又催父亲去苏家退亲。王耀祖说道：亲事要退的，但让我想个正当的理由再说，免得别人笑话咱王家无情无义。王天赐说道：理由就是我不喜欢，还需要其他理由吗？王耀祖说道：谁的婚事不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，你一句不喜欢就完事了，这个算什么理由？叫我这老脸也没得割呀！你放心，这事我会妥善处理的，你就等着好消息吧。又过了几天，王耀祖就告诉王天赐一个好消息，说那苏家小姐作风不正，已经退亲了。王天赐看着父亲神采奕奕、幸灾乐祸的样子，心中就有了怀疑，说道：苏家小姐作风不正，怎么个不正法？王耀祖说道：反正亲事已经退了，以后他干什么与咱家没有关系，你问这干啥？王天赐知道父亲的手段，苏家小姐的不检点很可能是父亲的计谋，这事与父亲没有关系。王天赐的眼神犀利，王耀祖看着儿子也是一阵心虚，说道：也没有什么，就是被几个小混混调戏了一下。王天赐一听就很生气，说道：我们王家世代为官，怎么能做出如此不耻之事呢？王耀祖一听也不惯着儿子，说道：这不就是为了把亲事退了吗？我这样做还不是为了你，你居然又来倒打一耙。爹，退亲也不能用这种手段啊，你知道这对一个女子是多大的伤害吗？她这辈子可能都要被人指指点点。本来王耀祖想与王天赐说李家的事情，如今见他这样生气，就没有说，父子二人不欢而散。苏柳被几个小混混调戏确实是王耀祖所为，目的就是名正言顺地把这门亲事退了，而且受害者是他们王家，苏家成了被众人指责的对象，尤其是苏柳，被大家说成是水性杨花的女人。本来温氏还打着如意算盘，到时候来个偷梁换柱，把自己的女儿苏曼嫁到王家去，谁知却出现了这样的事情，这让他很是气愤，对苏柳就是一顿挖苦嘲讽。真想不到你竟然做出这样辱没家风的事情，如今王家把亲事也退了，一手好牌被你打得稀烂，枉费了你爹一片苦心。苏柳心中委屈，说道：你不要说的那么难听，我怎么败坏家风了？还有脸说苍蝇不叮无缝的蛋，你就是那样的人，那些小混混怎么就没有调戏别人？苏柳忍无可忍，一把把温氏推出房门，
关起门扑在床上哭泣。温氏被他猛地一推，差点摔倒，幸好被他女儿苏曼扶住。苏曼说道：娘，退亲的又不是你女儿，你干嘛操那闲心呢？温氏听女儿这么说，就大声说道：要不是为了苏家的名声，我才懒得管呢。温氏心中有了一个新的想法，他对苏曼说道：如今王家推了这门亲事，咱们的机会也来了。他趴在苏曼的耳朵上嘀咕一番，苏曼听的是心花怒放。过了几天，王耀祖再次找到王天赐，说道：如今你与苏家的婚事已解除，我又为你物色了一门好亲事，你也不小了，我希望你早点成家。王天赐好不容易成了自由之身，下一步就是要寻找到那个女子向他示爱。父亲又让他定亲，他自然也不会同意，说道：我现在公务繁忙，不想考虑个人的事情，以后再说吧。你都多大了，以后就没有机会了，人家姑娘又不是嫁不出去，谁还等着你呢？李家是城里的首富，而且只有一个独生女儿，要是与李家结亲，那他家的一切不都是我王家的吗？如今国家内忧外患，我作为参军，要打仗就需要巨大的财力支持，只有李家有这个实力，只要我在战场上立功，咱王家就所向披靡，势不可挡，对你的仕途也是有极大好处的。王耀祖给儿子分析了一大与李家结亲的好处，可王天赐却不为所动，说道：婚姻大事不是做买卖，我不同意，反了你了。王耀祖拍桌而起，怒道：没有比李家更适合的了，不同意也得同意。王耀祖回到卧房里，就向小妾刘氏说了王天赐的想法。刘氏说道：这是急不的，你们父子要好好沟通才行，毕竟他也不是小孩子了，你该问问他的想法。再说温氏和女儿苏曼商量好后，就开始主动出击了。他们在王天赐的必经之路上制造偶遇。王天赐坐着马车回家的时候，马车的轱辘就挂住一个姑娘的衣裙，姑娘一个趔趄就摔倒在地上，这个姑娘就是苏曼。王天赐赶紧命车夫停下，他走下车子去扶苏曼，问道：这位姑娘你没事吧？苏曼表情痛苦：哎呦，我的脚崴了，站不起来了。王天赐见他这样，就让车夫拉着苏曼去医馆看看。苏曼说道：谢谢公子的好意，医馆就不去了，回家歇歇就没事了。王天赐就对车夫说道：你把这位姑娘送回家吧。苏曼赶紧说道：公子真是一个好人呀，请问公子尊姓大名？王天赐说道：是我的马车挂到了你，应该的。车夫说道：大人你也上车吧，我先把您送回家，然后再送这位姑娘。苏曼赶紧说道：我自己回去吧，就不麻烦你了。说着就要走，可脚痛得迈不开步子。王天赐对车夫说道：我自己走着回去，你去送这位姑娘吧。说着就走了。苏曼坐在马车上被送回了家。从此之后，苏曼和王天赐总是不期而遇，二人见得多了，也就熟悉了。但王天赐一直都不知道苏曼就是苏柳的妹妹。一日，王天赐在街上走着，突然就看到了他日思夜想的女子，那女子也看见了他，就匆匆地离开了。王天赐心想，如今自己已经是一个自由人了，这次不能再错过了，就悄悄尾随女子身后，看看她的家到底在哪里，也好找媒人去提亲。当他看见女子进了一座大宅子时，就惊呆了。这座大宅子不就是苏家吗？难道是……王天赐不敢往下想。
事到如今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就跟着走进了院子里。走进院子，迎面就看见了一个熟悉的身影，他就更懵了。苏曼看见王天赐来到家里，心中是又惊又喜，赶紧上去打招呼。王天赐并没有理会苏曼，径直朝堂屋走去，就看到刚才的女子在堂屋里坐着。此时王天赐的心里已经有数了，他一直暗恋的这个女子很可能就是被他退婚的苏柳。苏曼紧跟着走进堂屋大厅，见王天赐看着苏柳，就说道：家里来贵客了，赶紧回你的房间去，不要在这里丢人现眼。苏柳看着王天赐和苏曼，心中的怒火再也忍不住了，说道：这是我的家，我愿意在这里，如果扎了你们的眼睛，请离开，我还不欢迎呢。苏曼强压住心中的怒火，尽量保持淑女形象，她对王天赐抱歉地笑笑，说道：王公子，真是抱歉，我姐姐脑子有些不正常，你千万别生气呀。王天赐没有理会苏曼，而是走到苏柳身边说道：对不起，你可以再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我真的不知道你就是苏柳，请你原谅。此时温氏听到声音也来到了堂屋大厅里，母女二人听了王天赐的话，都觉得自己的耳朵出了毛病。苏柳从桌子上拿起一个茶杯，他手一松，茶杯掉在地上摔得粉碎，说道：王大人，请问这个破碎的杯子还能恢复如初吗？两行泪水已经顺着他俏丽的脸颊悄然流下。王天赐看着自己心爱的女子，也是心如刀绞，眼圈泛红，说道：你相信我，这会一辈子对你好的，这辈子也只爱你一人，请你给我一次改过的机会。跟着王天赐一起来的小厮看到这种情况，赶紧就回去报告了王耀祖。王耀祖一听，火冒三丈，他一个堂堂的知府大人，居然在一个女人面前低三下四，真是把王家的人丢尽了。于是就匆匆带人赶到了苏家。王耀祖带人前脚刚到苏家，后脚就来了一群官差，他们不由分说就上去把温氏和管家都绑了起来。所有人都惊呆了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众人还没有反应过来，就有一个20多岁的年轻男子走进院子里。男子相貌堂堂，不怒自威，从他的穿着打扮来看，是一个大人物。一个官差跑到男子身边说道：巡抚大人，犯人抓住了。众人这才恍然大悟，原来这人是巡抚大人。王天赐赶紧上去跪拜，巡抚大人并没有理会他，而是径直走向了苏柳。苏姑娘，让你受委屈了。苏柳作揖道：谢谢您，吴大人。说着泪水喷涌而下。一年冬天，苏员外去外做客，看见一个年轻人倒在雪地里，身子已经冻僵了，他赶紧叫小厮把年轻人抬到客栈，年轻人才捡回一条命。年轻人告诉苏员外，他叫吴明志，是一个书生，等他考取了功名，一定要报答苏员外。后来吴明志一举成名，在一个县做了县令，几年时间就升到了巡抚。这些年他也来过苏家几次。苏员外去世的时候，他来吊唁，对苏柳母女说有什么事就去找他。苏员外去世不久，苏柳的母亲马氏也去世了。没过几日，苏柳就发现了温氏和管家的私情，于是就怀疑父母的死不简单，他就悄悄地去找了吴巡抚。吴巡抚听了苏柳的诉说也很吃惊，就私下里调查温氏和管家，果然发现了问题，如今已经掌握了他们杀害苏员外夫妇的事实，于是就来抓人了。温氏和管家被带到县衙，吴巡抚亲自审问，
在大量的证据面前，二人不得不交代了他们的犯罪事实。原来温氏是管家的未婚妻，当年二人私定终身，珠胎暗结。他们为了得到苏家的财产，管家就说温氏是他的表妹，介绍给苏员外做小妾。其实苏曼就是管家的亲生女儿，管家和温氏为了达到目的，就害死了苏员外和马氏。要不是为了攀上王家这棵大树，苏柳早被他们害死了。如今事情真相大白，苏家的财产都归了苏柳所有。王耀祖为了退亲，雇佣小混混调戏苏柳，给苏柳的身心造成了极大的伤害。王耀祖也被抓起来打了20大板。王天赐一直忘不了苏柳，多次去求复合，都被拒之门外。他看破红尘，就出家做了和尚。后来苏柳嫁给了吴巡抚，小夫妻如胶似漆，恩爱有加。多年后，吴巡抚官升2品，夫妇俩孕育1儿1女，一家人平安顺遂，无病无灾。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您看我的故事。您在下方留言，记得要订阅加分享，谢谢你已经看，下期您视频见，再见。